请允许我喊出你的名字。心内有长江的人，就是一座心内有长江的城。许我以一滴水珠含住你千年的涛声。那些新芽在你的两岸回旋，就是我的赤体在你的周围游行。而我要的花朵写满春天的色彩，它们齐聚你的腰间梅雨，蜻蜓归园的木鱼，东湖的音波再次宽解我的灵魂。鹦鹉洲芳草静谧，犹如逝水的光华涂抹在黄鹤楼的金匾。楚天极目，极目楚天。这些来自你的沉默，已让梧桐受戒百年。而你是万能的，当我向你倾倒，当我屈从一棵小草低微的内心，当我向你供奉我整日躬身的田园与烟火，是安静，是欢心。谢谢。